天泽乐，有惊喜 ！Surprise！ 阿月，真会挑食吗？这不挺好的啊？来来来，合张影，我回头发给于和。啊！奶奶。 我是子路的朋友，我叫阿月。你好，优娜娜，她可是我追的偶像剧的男主角。哎呦，这可真的是大明星气质哎！哎，大明星啊，一起合个影好不好？好呀。一、二、三。哎嘿嘿。 关系，别放在心上啊！不会安慰人可以不安慰。怎么，看我受欢迎，你这么不开心？偶像包袱怎么那么重啊？谁包袱重啊？头发抓了多久啊？这个伪素颜妆化了多久？来，我摸摸来。哎，别动！我在车上可弄了一路，别乱说。 阿俏，这个可以直接吃吗？这是生的，我给你拿更好吃的去。要煮熟的。阿俏，刚刚，当当当，我来了。快尝尝，这都是我亲手挖的，还挺好吃的。是吗？我再吃一个。 你要不要吃？他不能吃，他还欠我钱呢。那我来一个。啊，想吃自己做，都是阿月的。该干嘛干嘛去，别耽误干活。你干嘛对阿月这么凶？你好不容易来一次。就是我好不容易来一次。阿月，咱们不理他，我们去拍 vlog 去。好。 阿月，咱们走。走。哎，看来俏姐这是要铁树开花呀。哎，大高个，你配啊？阿月，你来抓螃蟹，我来给你看。你就把手伸进去，往深了掏啊。有吗？ 我啊，怎么了？你手没事吧？他夹我。行了，他皮糙肉厚。你也别拍 vlog 了，拍这玩意儿还得看专业人士，是吧，阿月？跟我一块欣赏一下海边的美景吧。走，快点。 男孩的心思，你别猜。哇！这有什么好看的？我跟宁宇不也只能在一块儿吗？快闭嘴啊！哎，真帅呀，大明星！摆点动。